中正万华的乡亲，大家共同来支持。林非凡第一天辅选就行程满档，下午回到台北跟时代力量的立委候选人林长佐一起扫街拜票，路线还巧妙经过中正一分局跟立法院。我们现在要回到立法院了。好，没关系，这一次我没有要翻墙，这一次我们要用选票把林长佐送进国会。中正一分局支持林长佐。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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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整排黄色车队，时代力量浩浩荡荡扫街拜票。明仔爱出来投票哦！候选人忙碌，林非凡更是一退伍就强势回归。短短两天，行程满档，鱼帮水，水帮鱼。但日前林非凡到新竹帮柯建铭对手站台，却让民进党很不是滋味。柯总刀，这一阵子当然可能会觉得，好像感觉是被抹杀。但是其实我，想要强调的是说，其实这场选举。特别是在新竹这个选区里面，这场选举其实是一个对事不对人的选举。时代力量在学运光环加持之下，看来太阳花的后续效应也将持续延烧。是那个，就是站在旁边头发比较白，那是柯益政哦。那柯益政是现在是就是我们说时代力量第六席哦。那现在叫第六席的保卫战。那第六席当然一旦完成的话，当然就可能造成民进党的这个席次呢会比较少。昨天曾经谈到说第十二席都已经风雨飘渺，这样的一个影响，年轻人出来投票这件事情，这有分了两个层次来做讨论的。我请教洪勋老师怎么来看这些年轻人的态度哦。那我们先来谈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这个当时我们谈到新党会不会让国民党票减少，现在恐怕结果事情是宋楚瑜恐怕会让国民党的票减少吗？我一个问号，因为选前我们不去做这么说，可是有些蓝营人士已经这么问了。那同样道理哦，年轻人的票会不会让这个所谓的这个就是社民党跟绿色党，应该说绿色党跟这个时代力量的票增加，这到底是什么效应哦？那有人就说啊，这个林非凡，我们是民党帮你忙的，结果你跑去新竹去攻击这个柯建铭。那么会不会不好呢？就批他说你不厚道。那这里怎么看这个事情啊？这个洪军老师，这两个层次啦啊。第一个就是为什么宋楚瑜在这一次的时候，大家感受到就是说他的欢迎度跟以前会跟上一次会为什么会落差这么大？其实这一次我陪他到外面去走，包括在造势的场合，其实那个热情度是非常够。像他前天到新庄去看一个他答应的，去他那边看他一个生病的太太，然后吃一碗面，那个就整个巷口都挤得满满的。其实为什么会有宋楚瑜？简单来讲，如果国民党这八年的执政做得非常好，得到很大的民心的话，可能就没有宋楚瑜，也不需要他，然后蔡英文也不会有这么强。就是说，如果是一个国民党做的整个是一个太平盛世的话，所以问题就是说，民进党的八年跟国民党的八年，看到了一个贪腐，看到了一个无能。那当然，宋楚瑜，大家就像刚刚那个蔡老师讲的，就是说，为什么大家会怀念他？因为他有他的能力，那他有他的执行力，那这个让人家说，在这段时间里面，是谁还有超过他的能力跟执行力的？这个台面上总统级的人物想不出来，然后经过两场的电视辩论了以后，大家发现到他的稳健，还有他的思维都是跳脱在非常高的位置上，是一个领袖级的位置上，所以自然而然大家对他的期待、对他的支持就会出来了嘛。四年前为什么他票会那么少？就像《自由时报》这边写的，他燃烧自己，他需要一个党团，那这个党团来维持着我们亲民党的5% 嘛，对，维持我们亲民党的唯一的一点的政党补助，政党补助脉络。对，我们不像国民两党，他们有那么庞大的资源。你要维持一个党，从2000年亲民党到现在，都是宋楚瑜一个人在硬撑的。是，这个要花多少钱？所以我们几乎是用最少的钱在维持这个党，所以这个已经非常辛苦了。那这一次难得的，其实刚开始的时候，他也跟我讲，他不一定要选，可是。当你看到了候选人是这样子的状况下的时候，你就知道他那个个性哦，他就是他那个拼劲又来了。所以他在最后的时候，我觉得他讲的让我最为之动容的，就是说给我个舞台，我有这个能力，我绝对可以做得到。可是我少的是什么？一个政治的舞台。
可是我没有一个政治的权利，没有一个政治的舞台，我没有办法去展现出我的雄心壮志。没错，我想宋楚瑜这次能站出来，当然也就是国民党做了一些事情，让宋楚瑜狼刮这选票嘛。所以我们细数的马英九，细数他周围的这个行政院直言行政院长江宜桦，还有包括他当时重用的这个秘书长，像是金溥聪等。那这些人是不是就造成老百姓想说啊，当时这些事情让我们是不是生活觉得有点困难呢？我是用问号哦，不是用肯定句哦，问号跟肯定句差别很大。好，所以回来这件事情，我们看到这些年轻人的时候，哎，年华，你刚才说已经所有的票都订完了，今天晚上的高铁票全部客满，南下北上都一样。所以这种情况下，我要问一下，他们这些人突然之间这个旋风站出来，到底背后当时因子是什么？还有一句话说，你如果这些年轻人不出来，当时在靠腰这个靠北这个马英九靠北什么？对，这是这个成大的教授李宗宪李教授，他今天用半哭手的方式在讲这件事啦，哈，就是说，如果你不投票，那过去八年你是在靠腰什么？这句话其实听起来很好笑，可是他很有道理。就你过去八年你有很多的不满意，那现在你有一个最低成本的方法去改变这个现状，你不用上街头，你不用睡马路，你用你的选票就可以改变这个现状的时候，其实大家应该要掌握这个机会，这是台湾的民主最珍贵之处啊。来，那个坐而言不如起而行，他的意思说你不要在那边 murmur 抱怨，今天你要有点行动改变你自己的生活，你要为自己做主。